哥喜欢在户外奔跑，准备好跟着猛哥的脚步来探索街头美景吧。连日的下雨过后，前一晚雨渐渐的停了。今早起床，睁开眼看太阳露脸了，于是就来跑一下台北市中心2个练跑圣地，一条繁忙的信义路连结的大安森林公园及中正纪念堂，2个地方绕一圈各是2公里出头。除了绕圈的主角是风景秀丽的地方，周围也是有许多人文景观可欣赏。一起跑起来，欣赏沿途的景色吧。
台北清真寺，又称台北清真大寺，由建筑师杨卓成设计，于1960年建成。台北清真寺的建造是参照伊斯兰教法，仿奥图曼式伊斯兰建筑设计，并糅合本土之花砖与几何拼砖。建物含入口门廊、门厅双角楼、圆顶礼拜大殿、2亿元拱回廊、换拜尖塔等。建物主体结构为钢筋水泥、拱圈回廊及马蹄形的拱门，门窗采大型落地彩色玻璃设计，中央的金色铜制大圆顶，2个奥图曼式洋葱形的小尖顶，以及左右高达20公尺的灰色尖顶换拜塔，仿佛是1001夜中的巍峨皇宫。经过它，都无法不转过头去多看2眼。大安森林公园位于台北市大安区，地处市中心，面积约有26公顷，拥有台北的都市之肺美称。每日游人如织，有以晨间及夕阳初照之际，于公园内或外围，无论运动、散步、跳舞、嬉戏，皆自得其乐。在日治时期的大台北市都市计划中，将此地规划为7号公园预定地，但是直到1945年台湾日治时期结束，此地大部分区域仍为农田，也并未有任何开始兴建公园的详细计划。1949年开始，陆陆续续许多军旅单位开始进驻此地，还有当时供外籍学生居住的台北国际学社也设立于此。大量因战争来到台湾的中国大陆移民，在义此建立了大片的眷村。1975年时任总统蒋中正过世后，此地也曾被行政院中正纪念堂筹建小组列为候选基地之一。之后也曾提议规划在此兴建体育馆等。在历经多年之后，最终在1989年确认维持森林公园的规划，并于1992年拆迁地上物，正式动工兴建。完成后于1994年对外开放使用，并命名为大安森林公园。大安森林公园内密植众多草花、观叶植物。西北侧有一座大生态池，池中有2小岛，因岛上无人为干扰，已有大量夜鹭、黄头鹭与小白鹭群聚于此，并且在繁殖期会在此筑巢孵育幼鸟，还有其他的鸟类也会来此游息。不止如此，池中也有相当多的鱼群、龟鳖、蛙类，常常吸引游人驻足池边欣赏自然生态飨宴。公园内也有儿童游戏运动场及露天音乐舞台。在人口拥挤及热岛效应带来高温的台北市，都市森林形态的大安森林公园，可以敌尘净化空气，降阻隔音，调节气温。人们来园休憩，有不同时序所开的花可欣赏，不时可以欣赏音乐舞台的表演演出，享受森林绿，舒畅身心。漫步园内，处处皆是美景。如今绿意盎然的大安森林公园，让繁忙都市人得以运用这片绿地为身心灵重新充电。
大安森林公园被信义路、新生南路、和平东路及建国南路4条台北市的交通要道所围绕，绕最外围跑一圈，大约是2.2到2.3公里。你可以选择跑最外围靠近马路的地方，感受繁忙街道的交响乐，也可以选择人行道的内侧，同时拥有人文与大自然的气息，或者公园内绕圈的红土铺面，倾听都市之肺与自我的呼吸心跳，又或者跑在公园内部的散步道，练习类越野的高低、蜿蜒，都是相当有趣又不同的体验。傍晚、晚上来练跑，更是有相当多跑友在此练跑，一同挥汗不孤单。大安森林公园站，一个令人瞩目的捷运站建筑与景观设计。它融合了捷运站站体与大安森林公园的环境地景，包含玻璃帷幕的捷运大厅、半圆形的下凹庭园、环形回廊与水库，以及自然造景的外环坡地。若过了傍晚时分，捷运站点灯后，由玻璃帷幕透射出来的灯光，伴随着水幕落下产生的氤氲水雾，整座捷运站体仿佛就像在发光一样。也有人戏称它的造型就像是一只在大安森林公园的大青蛙。绕了一圈了，接下来就往中正纪念堂的方向跑去。
街商圈，是以永康公园为中心，台北巷弄文化的发源地之一。对观光客而言，也是美食荟萃的精华所在。商圈原先聚集了许多台湾小吃与餐厅，后来亦渐渐开设了不少异国美食餐厅，许多风格独具的咖啡馆，以及一些精品小店。这些巷弄小店的店主对于生活都有一种独特的经营模式，乐于与人们交谈分享生活所酝酿的人文美学，吸引了无数海内外的游客前来。
东门又称景福门，是台北城通往西口的地方。由于它正位在总统府前，为东门带来了无数上镜头的机会，可以说是全台湾人最熟悉的一座城门。在当年台北城的5座城门中，东门是做工最为细致的一座，厚实的砖墙直直地接到屋檐下，而双层砖墙之内则是木造结构，屋顶是四面屋坡的歇山式屋檐。可惜后来被改建为中国北方宫殿式城楼，门洞为10条锁气半人拱，边框保存有雷纹装饰，现为国定古迹。中正纪念堂，这座仿中国古代帝王宫殿及景观空间的园区，原址是陆军总部，当时是台北市区内最大的园区，于1980年落成对外开放。中正纪念堂的堂体有70公尺，约20层楼高，宝蓝色琉璃瓦的屋顶，白色的大理石墙壁，雄伟且壮丽。位于中正纪念堂左右两侧的国家音乐厅与国家戏剧院，落成于1987年，是台湾表演艺术最专业的场地。2座建筑融合中国宫殿式样，搭配黄瓦飞檐、红柱彩拱，气势典雅壮观，构筑出优雅而富艺术氛围。这3大建筑皆由擅长使用钢筋混凝土的建筑材料，来表现中国北方宫殿建筑特色的杨卓成建筑师所设计。中正纪念堂及两厅院前的自由广场，也常会有户外的展览、表演、集会等大型活动。而除了欣赏建筑之美，每年1月的雪白梅花及2月盛开的粉嫩樱花，也吸引众多游客前往赏花。这里也是台北著名的地标之一，国外观光客来到台湾，都一定会到这里来参观一下。
有常来台北参加路跑赛事的跑友，对于中正纪念堂外围的路线必定不陌生。常有比赛的路线会经过或环绕它，环绕一圈约2公里左右的距离。跟大安森林公园一样，你可以跑在围墙之外的人行道上，也可以跑在围墙内侧的散步道，甚至于有人也会跑上中正纪念堂阶梯，借以训练不同腿部肌群。